各位同仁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则17期新学员于医生的临床病案，运用英式现代舌诊例的输木补中法，调理一例咳嗽长达1个多月的患者。首先我们来看完整的病例概况。这位患者47岁女性，2025年3月13日初次就诊，有着10年慢性荨麻疹病史，长期依靠抗过敏西药控制。经过前期针药调理之后，荨麻疹已经稳定，停用西药整整9天。本次就诊的核心原因是感冒之后持续咳嗽40多天，始终没有痊愈。患者的主诉很清晰，荨麻疹伴随久咳40天，瘙痒轻微可以忍受，已经停服西药。这个病例最大的亮点就是我们没有单纯止咳，而是舌脉合参，把久咳和全身脏腑功能失调绑定在一起，选用输木补中益肾法做整体调理，最终收获了非常迅速的疗效。本病的核心病机是肝郁脾虚、肺气壅滞、脾肾阳虚，治疗全程不拘泥于对症止咳，牢牢抓住整体病机去辨证施治，最后仅服药1天，咳嗽就完全痊愈了。接下来我们把患者所有临床资料梳理一遍。现病史：患者感冒后咳嗽40天，迁延不愈，荨麻疹病情平稳，偶尔发痒，已经自主停用抗过敏西药9天。既往史有2点：长达10年的慢性荨麻疹，同时合并3尖瓣反流，常年依靠抗过敏药物缓解不适。脉象给到了关键线索：双关太过，双寸意，右脉大于左脉，在舌诊体系里，这就提示肝郁、肺气不畅、中焦运化失常同时存在。这里给大家做一个阶段提示，虽然患者最难受的症状是咳嗽，但病根绝不只在肺部，我们必须从肝、脾、肾3个脏腑整体去把握病机。这是患者出诊当天的原始舌照，我们一步步拆解舌象信息。首先直观观察，舌质淡红，舌苔白腻，舌面偏湿润，舌头中部腻苔格外明显，舌象直接指向中焦失滞，肺气不宣。结合舌象完成辨证，最终锁定3大核心病机：肝郁脾虚、肺气壅滞、脾肾阳虚。很多人会疑惑，久咳明明病位在肺，为什么要关联肝脾肾？在临床里，久咳不愈大多和肝气郁结、脾胃运化差、阳气亏虚密切相关，舌象就是我们整体辨证最直观的线索。所以出诊结论十分明确，舌脉相互印证，病机为肝郁脾虚、肺气壅滞、脾肾阳虚。治法选定输木补中益肾法进行全身整体调理。我们再结合病例文字记录，敲定辨证与治疗原则。患者病例主诉依旧是荨麻疹，咳嗽40天，脉双关太过，双寸意，右大于左，既往10年荨麻疹与3尖瓣反流病史。辨证要点要记住3点：咳嗽迁延不愈，早已不是单纯外感问题。荨麻疹代表长期体质偏颇，脉象合并舌象，共同印证肝郁、肺气不利、中焦失和，所以我们的治疗立法核心就是输木补中益肾，同时搭配疏肝解郁、健脾化湿、宣肺止咳、扶助阳气。最后总结，把病史、脉象、舌象3者全部对应统一之后，临床思路就要跳出只止咳的误区，从全身病机入手治疗。确定治法之后，我们自拟方药全程围绕疏肝理气、健脾化湿、宣肺止咳、温补脾肾来配伍。3月15日，患者回来复诊，带来了非常惊喜的反馈，仅服药1天，持续40天的咳嗽就彻底痊愈了。再看复诊舌象，原本厚重的腻苔已经消退大半，病机改善和临床恢复完全同步。我们遵循效不更方的原则，继续原方开了2剂巩固疗效。这张处方的设计思路完全紧扣之前判断的病机，既解决表面久咳，又调理脾虚、肝郁、肾虚的根本体质，是整体辨治思路的典型体现。这个阶段也能证明辨证准确，立法得当，疗效就会立竿见影，舌象的变化也会同步验证病机在好转。现在对整个病案做完整的病机与治法复盘。病机总结：舌脉合参可以确定，久咳只是外在表现，根源是肝郁脾虚、肺气壅滞、脾肾阳虚带来的全身脏腑失调。对应治法分为4个方向：输木解郁、补中健脾、宣肺止咳、益肾扶阳，合在一起就是输木补中益肾法，疗效也非常直观，服药1天咳嗽痊愈，复诊舌象腻苔减退，病机改善肉眼可见。这个病案给我们的临床启示：现代舌诊可以带领医者抛开局部症状，直击整体病机，处理久咳这类常见病时，整体论治往往能取得远超单纯对症处理的稳定疗效。最后，我们提炼这个病案留给所有临床医师的学习要点：第一，舌脉合参，舌象和脉象互相佐证，辨证的准确率会大幅提升。第二，不拘一症，咳嗽症状表现在肺，但是病机往往牵连肝、脾、肾多个脏腑，
第3，紧手病机，全程围绕肝郁脾虚、肺气壅滞、脾肾阳虚来立法用药。第4，效不更方，取得明显疗效之后，继续原方巩固，保证疗效稳定不反复。第5，疗效鲜明，服药1天9可痊愈，充分体现辩证和用药的精准度。最后的结语送给大家：见舌用药，整体辨治，正是现代舌诊处理复杂慢性病的核心优势。也希望各位医师在日常临床里不断实践、验证、精进。本次病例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